欢迎收看二分之一强。欢迎来到女人的电场啊！银针啊，不得了了，不得了，你真的，你看这荧幕上看起来，你真的瘦好多、哦。好说好说好说。大概瘦了几公斤？30而已，还好还好。瘦30公斤，很多哎、欸，那是一个我的体重哎、欸。会。你怎么真心的吐啊？不是，我真的瘦很多哎、欸。那、啊、现在还剩几公斤？哎、欸，不是你。你怎么会在公共场合问女生体重的问题呢？这个不能聊。当然啦、啊。哦，真的吗？当然啦、啊。哦，那要聊什么呢？啊，因为我是想要鼓励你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都这个年纪了，我想说。你再给我说一次，什么年纪？谁什么年纪？再说一次。你问他腰围嘛？问谁腰围？问你啊。你会不会聊天啊？我说你问他。好，问我的腰围34啊，怎样？好啦。这个也不能聊，那个也不能聊，那要聊什么？你就是不会聊天啊。那要聊什么？那我这样问你好了，那你现在的衣服穿什么？出去！你就是一个不会聊天的人，你就不适合，天生生下来就是不适合跟人类做任何的沟通。那我应该要去哪里？你可以去跟门口的小黄聊天。什么？跟他聊什么？那你就不会聊天，你讲这些都是惹女生生气的、啊。我觉得你们女人真的很奇怪，又说我们男人回家不跟你们互动，跟你们互动你们又不高兴，那到底现在要怎么样呢？是不是不要互动？什么不要互动？今天我们就要来好好讨论一下，为什么女人跟她聊天那个地雷会那么多？因为就是你们北霸啊。是吗？到底是我们北霸，还是你们太敏感？所以我们今天也请到了老是被男人问到发怒我们的艺人团代表，欢迎三位。站对面，只要一张嘴就会惹怒女人，我们的联合国型男，欢迎。女人心海底针，他们心里想的你永远都摸不清，一不小心说错话可能就会让他们大发雷霆。今天就来揭晓各国女生他们有哪些地雷问句呢？请问一下，各国男生最最最不喜欢女人们问什么样的问题？是各国还是个人？各国的个人。各国哦。你还爱我吗？你还爱我吗？我是你老婆，我要每天问你，没有一天在家的、啊，这一定要问的、啊。为什么还要问？会问你还爱我吗？你是不是就会感觉到对方已经不爱了？不是，你会心，你会宁愿听到你还爱我吗？还是你会听到他们问说你会回家吗？哪一种问法你们会比较开心？好像都类似的意思，对，都是一样啊。对对对，那我因为。大家都知道，就是我们瑞典人啊，我们就是通常都是比较害羞啊，比较冷漠啊。那我听到这个，我真的会真的很烦，因为我们觉得爱，就是我们比较不会把爱这个说出口嘛。我不会说我爱你呀、啊，或我很少，我一辈子说过几次而已，因为我会害羞，然后就是觉得你他是不是在脸红、欸？他只是讲这个故事而已，整个血压就高了、欸。对啊，是不是身体不好还是？还是他想到一些什么画面，我们没有办法解读。对啊，因为就是说真的，这种就是我爱你是很。我反正我不要，我说不出口。重点是说，我们不会说。我是在问你的第一次性经验是不是？你有那么难以启齿吗？也不是这样。我们这个节目那么 low， 像别人一样问你性经验吗？不可能嘛！为什么觉得好热？哪个节目啊？因为我们觉得想转过去看一下，说，我觉得就是爱用诶，用就是用动作啊，心动这样子表现。用动作。这是看你的行为啊，跟这种。所以你老婆问说：“马丁，你爱我吗？”说：“哎，你求雨。”哎，那就是直接最好的表示行为啊，对不对啊？我爱你很深的，因为我就是不会说出口嘛，所以这样子他还会问我说：“哎，你还爱我吗？”我就觉得很麻烦。那像礼拜他也是问我说：“他在看什么电视啊？然后什么连续剧，有什么电影啊？”然后也是问我啊：“你还爱我吗？”然后我就当然来啊，然后好敷衍哦，因为我就不会说出口吧，我不想。梦多有人会这样问你吗？因为你从来没有放感情，所以基本上我的身上不会发生这个问题啦。嘿，但是就是因为你很会说嘛，对，到每一个人都说，哎，对，每个人都讲哈，但是我没有用心放下。还是说，其实女生都一直问说你还爱我吗？是不是因为？
太没安全感。我觉得是没有安全感，或是没有感受到爱、啊，或者是就是改变太快。嗯，对，因为像我前一阵就常问我老公说：“你还爱我吗？”是因为我老公常不在家，就他每天都在训练、训练、训练，对，他就不在，然后我就会担心他还爱不爱我，就会问他这个问题。但我老公不会说：“我还爱你”，就很敷衍。我老公会呼我一巴掌，为什么、啊？就是我老公就会这样。不许你问这种烂问题、哦，我怎么会不爱你？然后那时候你就觉得好闷哦。哦，那才什么东西、啊？不是，不是，你不要激动，这才刚结婚呢、啊。对对对。你五年后再发他来讲，看他会不会这样。真的，可能忘记这一段了，会忘记这一段。对。但是我觉得马丁就是瑞典人，就是有一点像日本人哎、欸，因为呢、啊，我说真的，我在台湾的时候，第一次跟女朋友交往的时候，听到女生跟我说“你爱我吗？”啊，那买的，我迷住我。不是，你这是个人问题，你不要把国家扯进来，这就是 player 的心态，个人问题吧。哈哈，你没说我是 player， 当然，你 no I'm good player， 你是 DVD player， 不是不是，这是我刚才的军训嘛，他是说真的，日本人哈。基本上女生啊，有就相信马丁跟日本的女生有谈恋爱过，很少有人主动说你爱我吗？你不可能坐计程车的时候，计程车司机问你你爱我吗？那我们不是坐在一起吗？不是这样啊，对啊。有时候是想要增温嘛。对。对啊，我觉得问题是不需要问。对。不是，你们自己想，那他问你你还爱我吗？在之前多久以前你们说你爱他，主动说？我应该是婚礼那天吧。结婚？没有，我没有在开玩笑，我真的没有在开玩笑。结婚十多年。你怎么那么幽默？没有，我真的，我只不会说出这种东西，我真的。我觉得美国人男生就可以说我爱你啊，这个比较正常的说话。所以美国男生最怕不是你爱我吗？其实美国男生最怕的就是。我们可以好好谈吗？哎，请问一下，应该不止美国男生哦，各国情人听到这句话会鸡皮疙瘩的，请举圈。Mountain 会不会？会，我也会有点怕。不是嘛？啊，你们不能男的。对啊，你们不能只是动手动脚，你们有时候要谈谈话嘛。哎，我觉得整句话你全部都拿掉，你生效，我们可以谈吗？就够了。或者是谈话，我们可以讲话，你不要激动，你头炸掉了，你知道吗？马丁，你冷静啊！头发，你都激动了，你激动什么？我就很哦，可是我在这边。对，那他到底要跟你谈什么呢？硕彦，因为其实我觉得美国女生比较开放。因为就像他们会想跟男友就是讨论那些感情的事情啊，不就因为不是很多亚洲女生，如果感情上可能摩擦还是那个意见不合，这那女生就会忍下来，不是吗？但是美国女生就是他们问这句话，意思就是他们对彼此感情真的 Can we talk？ 很严 ，Can we talk？ We need to talk。Can we talk？ 意思很严重，他们真的不开心，可能严重到分手。所以就是有一次我在台湾的前女友，我们在一起吃饭，我就才吃饭，然后突然我那前女友她就看问我，哎，我们可以好好谈吗？然后你就漏尿了。我听到真的，我的心就漏了好几拍，就是，然后我就说我要去厕所，就走掉，然后我在厕所就。就冷静一下，先把刚刚尿湿的裤子脱下来烘干。没有尿啦。哦。所以我回去那在那边，然后跟他竟说，哦，宝贝，你觉得我把头发漂白会好看吗？所以他本来就要问这个，他干嘛搞那么严肃啊？对啊，生活。他前面讲我们可以好好谈谈，后面问的是说我头发颜色可以漂白吗？对。对啊。所以我在打拖，我问的这是什么不重要的问题？对，我当时差一点晕倒，就是啊，原来如此，真的。因为前面很严肃啊。对呀，蛮无聊。刚才你老婆有跟你这样讲过吗？我们可以好好谈谈吗？聊之前你可以先把你的手榴弹插销拔下，装回去是不是？是。没有，我太太现在已经不会问说你还爱我吗，或是你爱不爱我。哎呦，她直接会说你不爱我，财产少一半。哦，那当然。是这样。那她会跟你讲说，我们可以坐下来好好谈一谈吗？
可以坐下来好好谈谈吗？是以前的女生会这样讲，以前那个单身的时候交往的女生会这样讲。但是呢，他们讲完，我们可以好好谈谈吗？后面接的就是你还爱我吗？那你还不如直接问我，你还爱我吗？因为对，就是太严重了，就是太严重，因为会这样讲的话。他刚刚讲说染头发的问题，那真的有点讨厌。真的，对呀、啊，对这种事情呢不好说啊，所以刚好他要谈哦，我说啊好哦哦要分哦，好难过哦，怎么办？然后你就开心了，你还对，还对，那你最怕女生跟你讲什么？这个啊，你和前任有联络吗？对，通常都会说谎说没有。对啊，可是都很年轻，所以你也会说谎说没有。没有说谎没有用啊，因为上厕所他会看手机啊。好坦诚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分手不代表不能关心嘛，所以你是跟前任们都会变成好朋友、哦？当然啦、啊，当然啦、啊，要变成好朋友，不是分手就要断关系了。我觉得这个是不对啦，我就跟他说，其实没。他到底是哪里断不了？那你可以接受你的女朋友跟他前男友？不行。那你这样很奇怪哎、欸。很奇怪，为什么不行？完全不行，为什么不行？因为你知道，有什么关系？因为我知道男人在想什么。那就你发，你最近好不好？他的意思不是你最近好不好？那就是你跟你前任都这样啊。对啊。下一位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哦，按下铃铛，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。欢迎看我们这些精彩的内容，赶快点选这些影片喽。